好，那首先的话，我们来看一下哈，这个第一题在306哈，这个是跟那个什么了哈，万事通银行逾期放款分析表，这个是银行方面的这个题目哈。那里面的话有几个，就是说哈，第一个要根据什么呢？根据这个哈，笔数与金额哈，笔数与金额统计工作表，之枢纽分析表绘图啊，绘制图表与新的工作表，就是要画一个图表。那这个图表名称叫图表分析，那图表类型为组合哈，就是有直条图跟折线图，也是一个图表里面的要这两种哈，这两种。然后呢，要注意一下，就是说呢哈，放款的笔数为含有资料标记的折线图，也就在折线图上面的话要有标记，好，那标记的话呢哈，还有里面加总金额为群组直条图啊等等相关的。那另外要设定什么呢？哈，要负的这个坐标轴，分析图对应到负这个部分是负对应到负坐标轴，然后呢，笔数的部分哈，笔数部分是对应到主坐标轴，哦，大概这些，那逐一把它做出来，里面还需要怎么样呢？把这个标签放在这个外侧哈，然后呢，图例放在下方哈，反正就照这个部分做出来。那完成的结果档哈，各位可以稍微看一下，做出来的图表要类似像这样子，这个是图，这个是直条图，这个是折线图，就是它要有直条跟折线。那其实哈，一般人当然看数字看不太清楚，可是看图的话一目了然。所以哈，你们如果会做图的话，甚至可以把 Excel 做出来的图表放在 PowerPoint 里面秀，其实你会发现很多的那个。很多的简报里面都会放图，那实际上那个图都是从 Excel 做完之后再搬到 PowerPoint 里面去，好，那图表当然就是很容易一目了然，啊，这个部分也是一个很重要的能力，你有没有办法把一个复杂的事情用图表简单的陈述出来，啊，这个就是 Excel 的部分。那我们来看一下这一题啊，首先一样产生我们的练习题是第三类的第306题，啊，按确定之后，那一样的哈，我前面讲过，就是说我们开启的。程式的话，记得是用那个2010的 Excel 哦。那因为我们内部这个题目档用的是2007，所以请记得是，我们是先开启2010，再把它放到把题目放进来，否则的话，它预设会用2007来开启，你怎么做呢都会有问题啊，因为功能不太一样。那现在呢，最近又有2013的哈，那像下这个礼拜天哈。这礼拜这23号这礼拜天受邀哈，去那个也是这个证照的出题中心邀请我去参加那个专家咨询会议，好，那已经好几年受邀去了哈，OK，那表示说呢哈，他们对我的这个东西哈，因为我上课都把它放在网络上，也让很多人一起学习哈，所以或多或少还有一点点让这在这方面有一点点贡献哈。OK，那再来的话，我们来看一下，就是说这个地方的题目，它要我们做哪些？那首先呢，它要我们就是第一个要做哪些事情？其实你只要哈把题目稍微看清楚，逐一来做，应该都没有问题。它是要根据哪一个工作表？哦，这边要工作表是笔数与金额的工作表，好，所以这里的话呢，我们来看一下这个题目里面笔数与金额工作表在下面这里，这个就是笔数与。金额统计的工作表，然后呢，他要做什么事情呢？他要绘制一个什么呢？绘制一个直条图跟折线图，一个复合的一个图表。那这个部分的话呢，我们图表一般只能做一个，然后第二个的话要另外再增加。所以首先呢，你要把游标放在这个范围里面。接下来的话呢，在插入里面有个什么呢？插入直条图。那直条图里面呢，选择的是。群组直条图哈，题目里面要求是这一个，所以你把它点下去之后，它就会帮我秀出一个这个直条图出来了。不过呢，这个部分的直条图里面没有折线图，我要再增加，那怎么增加？另外呢，它要把这个图表不能放在下方，而是放在哪里呢？一个新的工作表，所以跟前一题一样，请你把图表移动，移动到哪里呢？移动到一个新的工作表，工作表名称的话叫什么呢？题目里面要求是放在。图表分析嘛，对，所以你就把这地方名称改为叫做图表分析。
图表分析，然后按一个确定，它就会把这个图表分析这个产生一个新的工作表了哈。那再来的话呢，我们要怎么样在这个里面哈，按照题目的要求去做后续的动作哦？我想各位哈，先把这个部分呢先练习看看哦。